是坏掉，这样慢速打，高速打，因为这把它的使用原理是给你的偏心，所以才造成它的偏切，所以一般使用上我会建议不要使用高速打，因为偏心的原理它共振会过大，然后这些螺丝会比较容易松掉，用低速打就好，建议使用低速打，然后使用的时候这些螺丝虽然它是有那个橡胶垫，但是使用久了它也有可能会松掉，这些都要去注意，平常要找时间去注意。然后尤其是这颗螺丝，这不是说锁紧就好，这是要锁到刚刚好，要去调整，不是说一昧的给它锁紧，锁太紧它的阻力会过大，那太松也不行，它的间隙会过大，这个可能要自己去调整一下。然后里面这边就是固定时间要上黄油，去买一罐那种喷雾式的黄油给它喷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两片刀建议在每次使用的时候，就是这种一般的油给它喷一下，喷一下这样，这段就是固定的润滑。现在跟你介绍如何使用这把剪刀来剪这个铁皮。我们现在先介绍走直的，像这样子剪一定是剪不动，不好剪，这样不好剪。怎样才好剪？剪刀要打斜的，大概是70到60度的角左右。这角度可以自己去抓，它越顺你自己去抓，走得越顺，就会越顺。角度自己去练习一下，反正就是打直的一定是剪不动。然后现在再跟你介绍那个横断。横断很多人不会剪哦，那小弟有介绍一下修改刀法，但其实是可以靠手路去克服的。这把是原厂没有修改过的剪刀。横断，很多人就是这边跑不过去，那怎么比较顺利的？就是你的关键在你的左手要抬板子拉开，不然它会卡到，拉开，拉开就过去。这边就是很多人不懂得拉开，像这样子就会卡住。记得把板子拉开，左手把板子抬起来。厚的不锈钢浪管也是